七色的彩虹，虚实交织，像是穿越荒荡的时空。每次心跳，正是感受生命的跳动。这是一个长久未完但会不醒的梦。害羞害羞，分不清。害羞害羞，分不清。害羞害羞，向前进。害羞害羞，分不清。是寒是雨。给我一点掌声，鼓励一下，鼓励一下，因为第一次开音乐会，其实也是鼓足很大的勇气站在大家的面前。